各位朋友，大家好，歡迎來到查理斯木，讓我們聊聊美股有什麼好的投資機會。大年初一，美股重新開始，標普500、納指100呈現橫盤震盪。然而，詭異的是，去年領漲的黃金、白銀等貴金屬今天放量大跌。難道 GOD、SLV 的價格要崩了？今天，人工智能獨角獸 Anthropic 公司發布了最新的 Claude Sonnet 4.6大模型，再次引爆了 SaaS 軟件股的拋售潮。那麼，套住眾多散戶投資者的 Salesforce、Adobe、ServiceNow、Intuit 這些 SaaS 股票是否會直接歸零呢？還是接下來他們將迎來一波 V 型反彈？本期節目，查理為大家深入分析。今天盤中，標普500指數一度跌至6776點，距離其125天移動平均線6755點僅一步之遙。可以看到，最近美股市場的情緒又滑落到極度恐慌的區間。而標普自從去年10月份結束了2025年的瘋牛行情之後，在過去4個月內一直處在高位橫盤震盪之中，並沒有形成有效的突破走勢。為什麼美股的大牛市就突然動能枯竭、上漲乏力了呢？答案還得回到美聯儲。自從12月初美聯儲降息25個基點之後，聯邦基準利率就一直維持在 3.5% 到 3.75% 的區間。更為重要的是，美聯儲大概率不會在今年的6月之前有更進一步的降息動作，這就直接導致美元的流動性沒辦法在基準利率層面得到大規模的改善。而且，鮑威爾將在今年5月卸任美聯儲的主席，而他的繼任者凱文·沃什又以反對美聯儲放水、維護美元價值的鷹派主張而聞名，這就導致市場上出現了明顯的避險情緒。就算沃什上台之後降息下調利率，但如果美聯儲開始縮減資產負債表的規模，不搞大水漫灌買美債，那麼以美元計價的風險資產，它們的價格就很難再度上漲，甚至有可能出現下跌的行情。而之前跌得最重的是比特幣、以太坊等加密貨幣，那今天風水輪流轉，投資者把目光轉向了貴金屬。可以看到，去年領漲的黃金、白銀今天都大跌了3%以上。那有會員朋友就按捺不住抄底的衝動，問查理，咱能不能逢低買入 GOD、SLV 或者比特幣呢？首先，對於黃金來說 ，CI 系統認為確實可以配置總資金10%的倉位放在黃金類 ETF GOD 或者 IAUM 上，但是現階段黃金的價格還沒有回調到它的支撐區域，大概在4470到4620美元每盎司的價格區間，而現在黃金的價格僅僅回撤到4890美元，還有超過5%的下跌空間。查理建議，想要抄底黃金的投資朋友們還可以再等等，因為接下來幾周 GOD 價格回踩到410到420美元的區間是非常有機會的。而從黃金的歷史走勢來看，金價很可能在接下來3到4個月的時間呈現高位橫盤震盪的走勢。我們不需要現在就着急抄底買入，以後入手黃金的機會非常多。那至於白銀，查理仍然維持之前的觀點，不建議長期投資者持有白銀。這是因為它的價格波動比黃金大好幾倍，而且不會像 GOD 那樣漲不動就橫盤，而是會持續陰跌。考慮到 SLV 在歷史上在2011和2020年創高之後，分別陰跌了4年和2年的時間，我們如果現在就抄底白銀，很容易被買，大家千萬小心哦。那對於比特幣而言，好消息是它在2月6日創造了64000美元底部位置，現在依然有效。今天 BTC 的價格又回撤到68000美元以下，但只要沒跌破64000美元，比特幣可能在接下來幾個月呈現低位震盪的走勢。而只有等到美元的流動性危機得到大幅改善，我們才可能看到比特幣、以太坊的價格像2025年4月到5月那樣領漲風險資產。而現在我們只能耐心等待美聯儲的政策走向，以及川普政府有沒有新的刺激經濟的動作啦。好，聊完了大宗商品，我們接下來重點看看美國股市的情況。和往常不一樣的是，過去一個季度領漲標普的必需消費品石油能源板塊今天出現了觸頂回調的強烈信號。朋友們可以看到，沃爾瑪、埃克森美孚今天領跌美股的頭部公司。對於咱們散戶投資者，現在絕對是可以考慮逢高止盈一部分 WMT、XOM 股票，鎖定超額收益的時間窗口，而不是 buy the dip 抄底在半山腰買沃爾瑪，
持有股的機會。這是沃爾瑪的週線交易圖，可以看到，華爾街的機構在2月13日和今天分別大規模止盈了 WMT 的股票，賣出價格在$132和$129。考慮到沃爾瑪的本益比 PE 已經高達45，而它的 EPS 年增速只有12.5%，機構確實賣得很精明。那至於埃克森美孚，它的週線圖就更加明顯了。可以看到，在2月12日、13日和17日，機構在$154、$150和$145三個不同的價位分批止盈，有序離場。XOM 的 PE 目前也高達21.8，但它的 EPS 增速為負的2.4%。你不得不佩服，華爾街真的是比刨兒還精，悄無聲息地把昂貴的股票轉移到散戶手中高位接盤了。不服不行啊，在割韭菜方面，他們實在是太專業了。那麼，什麼股票最近非常便宜呢？毫無懸念 ，SaaS 軟件類股票依然是跌得最重的那一批，而導致軟件股票崩盤的元兇就是 AI 初創公司，估值高達3800億美元的巨型獨角獸 Anthropic。這家由前 OpenAI 副總裁 Dario Amodei 在2021年創立的科技企業，它的核心產品就是大名鼎鼎的 Cloud 系列。就在今天 ，Anthropic 發布了最新的 Claude Sonnet 4.6 大模型，它在編程、設計、處理知識型工作任務以及海量數據處理方面表現得非常出色。公司聲稱 Claude 模型將為用戶帶來大幅提升代碼編寫能力，在編程的一致性和遵循指令方面表現更佳。有了像 Claude、Gemini 和 ChatGPT 這樣的 AI 智能體工具，用戶以後可能就不需要訂閱SaaS 軟件服務，而是可以使用這些大模型工具直接編程寫代碼，做出功能差不多的軟件工具直接使用了。這也是為什麼我們今天的主題 Salesforce、Adobe、ServiceNow 和 Intuit 這些傳統的軟件公司，他們的股票已經崩跌了50%以上，他們確實遭遇了生存危機。在接下來幾年，這些精英 SaaS 公司會不會被 Anthropic、OpenAI以及一眾人工智能的初創企業取而代之呢？沒有人知道這個價值千萬美元的問題的答案。然而，因為這些軟件股票近期跌得足夠便宜了，這兩天確實有華爾街的機構正在悄悄抄底這些被屠殺的軟件公司股票。可以看到 CIM 股票在$180附近開始出現了早期的止跌形態，在2月4日、2月9日和13日都有資金分批入場抄底 CRM， 買入的價格在$180到$190之間。根據2月份提交的13F 文件，多位頂級投資者在這2個月對 Salesforce 的股票進行了大規模的增持，橋水基金已經把 CRM 股票的比重增加到了前5大持倉的重倉位置，顯示出達里奧對於該公司的 AI 轉型前景的看好。而索羅斯基金近期也增加了約12%的 CIM 持股比例。NEOS Investment Management 在最近1個季度更是將其持股比例大幅提升了50%。目前查理的 CII 投資系統對於 CIM 股票給出了綠色的買入信號，我們確實可以考慮在$180附近分批建倉買入 Salesforce， 因為它的 PE 已經跌到了25以下，而它的 EPS 增速依然能夠保持在12%左右。當然，考慮到 CRM 在月線級別還沒有形成完整的止跌形態，求穩妥的投資朋友也可以再等2到3週的時間，等到 CRM 股價止跌企穩之後再分批抄底也是非常不錯的選擇。當然，考慮到 Anthropic、OpenAI 公司帶來的強烈競爭，查理會嚴格控制 CRM 的倉位在5%以內，因為從長期來看，他們誰贏誰輸確實不好說啊。現在投資主要還是以短期抄底博反彈為主的中短線套利交易的思路，不是做長期持有的準備。那除了 Salesforce， 另一家最近被機構大舉買入的軟件股票是 ServiceNow。作為公司的第一大股東，先鋒領航近期小幅增持了 Now 的股票，目前持有約1860萬股，佔了公司總股本的9.1%，持股市值超過了180億美元。第二大股東貝萊德近期也增持了約1.2%的股份，目前持股佔比約8.5%。更為重要的是 ，ServiceNow 的 CEO Bill McDermott 簽署了協議，將於本月底的2月27日以市場價自掏腰包直接購買 Now 價值300萬美元的普通股。
那除了 CEO 買入之外，包括 CFO 在內的5位核心高管集體取消了原定的股票出售計劃，他們選擇停止套現，意圖在告訴市場，我們認為現在 Now 的股價被嚴重低估了。如果我們看 Now 股票的月線交易圖，會發現它的股價在2月6日觸底到$100之後，確實有機構開始在分批抄底建倉買入 ServiceNow。面對 Anthropic 這種底層模型巨頭的進攻， ServiceNow 採取的策略不是與工具競爭，而是做工具的主宰。就在今年1月份， ServiceNow 宣布與 Anthropic 公司達成深度戰略合作，將 Cloud 4.6 直接嵌入其核心平台。Anthropic 的 Cloud 大模型有極強的計算機操作能力，但他不知道一家跨國公司的 HR 審批流程中誰有權簽字。ServiceNow 擁有這些極其複雜的業務邏輯和權限體系，他把 Cloud 當成一個超級員工，安排在自己預設好的工作流崗位之上。即使 Anthropic 的模型再強，他也無法在沒有安全合規授權的情況之下，深入企業的財務或者人事底層系統去執行任務。而 ServiceNow 是那個掌握着所有系統大門鑰匙的管家。那對於 Now 的股票 ，CII 系統給出的建議是持有，我們還可以再耐心等待幾周。如果 ServiceNow 開始出現了止跌的形態，就可以分批建倉，抄底它的股票。系統給出的買點在$97.5，比市場價還低了8%。和 CRM 一樣，我們肯定需要把 Now 的倉位控制在總資金的5%以內，管理好投資的風險。那如果說 Salesforce、ServiceNow 可以和 AI 企業聯手，那麼 Adobe 的創意軟件業務受到 OpenAI 的衝擊就更直接了。Salesforce 處理的是企業內部極其細碎且具有法律效力的業務邏輯， AI 很難在沒有系統大門鑰匙的情況下獨立完成審批或者銷售的預測。但是 Adobe 處於創意產出的最前線，當 OpenAI 的 Sora 或者 Anthropic 的多模態模型可以直接通過一段文字生成好萊塢級別的視頻、精準的排版設計或者高質量的營銷圖片的時候，用戶對於 Adobe 那些繁瑣、專業、具有極高學習門檻的工具箱的依賴程度會斷崖式的下跌。Adobe 多年來引以為傲的護城河是其專業編輯能力，但是在生成式 AI 的時代，如果一鍵生成就能夠達到95%的完美度，那麼剩下的5%是否還需要在 Premiere 或者 Photoshop 裡精修，將變得不再是剛需。Adobe 曾寄希望於 Firefly 的版權安全來防禦 OpenAI， 但是在2026年的今天，隨着開源協議和法律框架的完善，企業發現 OpenAI 帶來的生產力質變足以抵消潛在的版權溢價。和 CRM、Now 股票不同， Adobe 的股票目前還沒有大規模機構買入的信號。可以看到 Adobe 的股票在1月29日、2月3日、2月11日都出現了大規模的機構拋售潮，而沒有成交量放大的機構買入信號，這就表明華爾街目前也不太看好 Adobe 未來的發展前景。那對於 Adobe 股票， CII 系統給出了黃色的持有信號。查理認為，如果你是長期投資者，那麼現在最好不要大倉位的抄底 Adobe， 因為它的前景確實很不明朗。扣除了稅費和股票回購之後， Adobe 的 EBITDA 年增速只有 6.2%， 說明它的業務增速確實在大幅度的放緩。如果你是短線交易員，那確實可以考慮在$252附近抄底 Adobe， 然後快進快出做短線的套利交易。查理的 CII 投資系統是在1月中旬清倉了所有 Adobe 的股票，目前也沒有再抄底它的計劃，在這裡也和朋友們說明一下。好，我們小結一下，這裡列出來 SaaS 4大軟件公司 Now、INTU、CIM 和 Adobe 的 EPS 每股收益情況。可以看到，如果從 EPS 增速角度來考慮， ServiceNow 的股票絕對是最值得抄底的，因為它的 EPS 增速高達 33.2%， 增長率最快。而 Adobe 如果沒有回購自家的股票，它的業務增長 EBITDA 只有 6.2%， 是4家 SaaS 軟件公司中最低的，反映出 AI 確實在蚕食它的市場份額。當然，結合了 PE、股價走勢等具體數據之後， CII 投資系統認為，目前最適合穩健抄底的軟件股票當屬 CRM， 因為 Salesforce 股價最接近強支撐區域，而且它的前瞻 PE 不到15，非常的物美價廉。不知道朋友們怎麼看查理的選擇，請在評論區留言告訴我你的觀點。好，聊完了今天的主題，我們來看看截止到2月17日
CI 人工智能投資系統的最新倉位配置。我的 AI 系統會根據每天更新的金融數據，包括標普500指數的走勢、美債殖利率的變化、全球央行的流動性、大宗資產價格的波動，來對美股、短債、黃金和比特幣的持倉比例做出必要的調整，或者維持不變。和上周一樣 ，CI 系統建議把股票部位的持倉比重保持在 95%， 而把剩下 5% 的資金放在超短期美債 USFR、SGOV 或者 SHY 中避險。在指數層面，標普500、納斯達克以及科技類指數都超過了系統給出的買點，我們不需要着急追高買入。而在個股層面，系統推薦了3隻科技股，分別是 CRM、微軟和阿里巴巴，他們的買點也以綠色數字標了出來，朋友們可以參考一下。接下來是 CI 投資組合的最新持倉情況，和上周一樣，我們今天也沒有新的操作，還是以微軟、Meta 和科技類指數 IYW 為主，期待着在今年的第2季度，科技巨頭股票的反彈能為我們帶來超額的收益。那目前 CI 投資組合的前6大持倉依然是微軟、Meta、科技指數 IYW、標普500動量指數 SPMO 和亞馬遜。和往常一樣，未來 CI 投資組合如果有新的持倉變化，我也會及時更新，請朋友們保持關注。如果您想第一時間得到 CI 投資組合的訊息，可以加入查理斯木頻道會員，您會獲得實時更新的交易細節，不用等到下一個節目。此外 ，CI 會員還將收到查理斯木今日宏觀經濟展望以及頻道內容獨家搶先看的權利。好，以上就是本期節目的全部內容。查理的個人觀點不構成投資建議。你覺得 SaaS 軟件類股票還能反彈嗎？還是企業以後都會轉向使用 Cloud、OpenAI 等 AI 智能體工具呢？請在評論區留下你的觀點，我們一起討論。如果我的節目對您的投資決策有幫助，請您多多幫忙點讚分享。查理非常感謝各位朋友的一貫支持，我也會陪伴着各位穿越牛熊，在市場中成長。祝您春節快樂，馬到成功！下期節目再見。